去年我在西北待了几个月，看了很多明朝的建筑，像明朝城，还有明代的军事城堡，特别是那个永泰古城啊，是一个归城。那里呢，很多建筑呢都是属于黄土筑成的。那今天我们来到黔东南的锦屏县，这里有个古镇呐，也是属于明代的。但是呢，我简单看了一下，这个南北方的差异太大了。这个保存的比较完好，基本上里面还有很多人居住，而且呢还有江南特色的。现在今天就来看一看这个古城到底是什么样子的。而且呢，我们经常在古代说有风水，建城也好，建住宅也好，都讲究风水。那么这个城市呢，在当时也很注重风水。其实走到里面呢，完全可以看到一些风水的布局。现在进去看一看。这个地方叫龙里古城，它整个占地面积呢大概是5万平方米，里面有房屋760余户，居民大概3000人，是一座拥有600多年历史的古代军事屯堡。为什么说屯堡？要给大家解释一下，在明朝实行的是卫所制，那么我们说的屯兵，然后又是城堡，还有呢，当时明朝卫所啊属于世袭制。打个比方说，你父亲在这里当兵，那么你儿子呢也在这里当兵。明朝很多都是这样的，所以说这个就要了解一下。那修建是明朝的朱元璋时期，来自江南的数千名屯垦戍边的官兵兴建。也就是说，你在这里既要屯垦，就是相当于是你要种田，自己自足，还有呢要戍边，要保护这个地方，要起到维护安定的作用，就跟长城边上那个城堡是一样的。关键里面有个比较大的特点，就是里面大小街道有20余条。在贵州啊，有一个这样的建筑传统：3街6巷9院子。那这里呢，整个古城里面是3条主街、6条巷道和9个院落。我们经常说古城是十字嘛，就是说4条街道一样的，东南西北，里面有个中心。但是它这里不是，它是3条街道，相当于是一个丁字形。那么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等一下我们在里面详细说一下。这个就是东门，也叫青阳门。从这里进去呢，有很多独特的东西。里面呢，整个古城啊别有洞天，可能跟我们平时看到的古镇还是不一样的。特别是在云贵这边，现在墙上都爬满了东西啊。走到这个古城，一个很有特点，我们简单先看一下路上，它这里呢全是鹅卵石。我们平时进很多古城啊，要不是青砖铺路，要不是那种石头铺路。那这里为什么会有鹅卵石呢？因为整个这个路上啊，有很多我们说的图案，就像现在我们走的这个地方呢，是叫回龙街。那么地上的图案呢，相当于是条巨龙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就我们说东方有巨龙，刚好又是在东门这里。那旁边呢，还有叫蜈蚣街，那图案是蜈蚣，这个在其他地方基本是见不到的。现在我们边往里面走边看。现在我们来这个古城里面走一走啊，它这里有很多吃的，当然古镇都会有啊。这个地方也是免门票的，就是不收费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建筑，看到没有？它这个叫什么？叫马头墙。那么在这个地方为什么会有马头墙呢？因为马头墙一般就是徽派建筑嘛，赣派建筑嘛，在江西、安徽它是这样的。当时的那个屯兵的军民啊，都是属于那边迁徙过来的。就跟我们说的古时候清朝初年有个湖广填四川一样的道理。那么这里呢，就是那些人传承下来的，所以建筑风格也是那个色彩。在这个古城有很多讲究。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，是在街道两边都有房子哈。大家看一下，左边这个台阶是2层的，是什么意思呢？然后右边这个台阶是3层的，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啊，就是在我右手这边，相当于是当时古城啊，就是屯堡干部居住的地方，就是当官的。然后这个是普通老百姓、普通居民居住的地方，所以呢，才有一个是2个台阶，一个3个台阶。当然，我们后面看到的这些都是后面修的啊，就是现在修的，保存原样的，就是1个3，一个2，这个也是有讲究的。因为在封建社会嘛，等级非常森严，就我们经常看电视一样，皇帝是5爪金龙，那王爷、亲王那些是穿的蟒袍，4爪
三爪这些就是身份的象征，也是阶级的区分。我现在站的这个地方呢，是这个古城的中心。我们经常去西北或者西安那些看古城啊，都是知道它是一个十字街一样的。这个地方刚好是中心。那现在我们站在这里可不一样啊，这两边，这边是东门，这边西门，这边是南门。正常来讲，这有北门了，但是这里没有，这是为什么？它这个呢是贵州的一个传统的建筑风格，它是属于3街6巷9院落，一般是这种布局的。这个地方非常独特，在全国的古城啊，也算是独一无二。就是我们脚下踩的是一条蜈蚣，它用鹅卵石铺成蜈蚣，这个有是含义的。因为蜈蚣嘛，大家都知道是一种我们说的比较怕的动物，它脚特别多。整个这个蜈蚣街是100多米，有56条腿。那么为什么在这个古城里面会有一条蜈蚣坐在脚下面？这个就很有意思了。那么这个蜈蚣的由来啊，有几个说法。我们首先说一道，明朝的时候，大家知道有一个卫所制啊，就是屯垦戍边。那还有一句话呢，自古以来在古代都有这种说法，士农工商。所以当时的那个在这里屯垦戍边的属于士兵嘛，他们的身份相对来讲就会高一点。但是明朝灭亡之后，清朝统治，当时有个吴三桂被封为平西王，他统管云贵，那这个卫所制自然就废除了。当时的屯垦戍边的那些军民啊，身份就降为普通老百姓，那么损害了他们的利益嘛。因为打个比方说，以前身份高一点，待遇也不一样，但是待遇改变了之后，那么当地人就比较恨吴三桂，那么就在这个地方修建了一条蜈蚣街道，图案都是蜈蚣。就是说，每天脚踩着蜈蚣，蜈蚣相对应的吴三桂也姓吴，然后古代讲究一个人呢，他身份比较高或年纪比较大，都会称为公，那么对应的谐音就是吴三桂的意思，所以当地人呢就说每天踩着吴三桂，相当于我们说的要报仇雪恨一样的。这个是不是一种说法？当然了，历史太悠久，这个相当于只是传说。真真假假无从可知。那另外一个方面呢，第二种说法就是关于这个古城一个风水学的解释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说啊，我们知道东青龙、西白虎、北玄武、南朱雀，这个在古代建成都是这样的，特别是唐朝的陵墓也好，城门也好。那么我们前方这里属于南门，大家都知道南门是南朱雀。朱雀相当于我们经常看影视剧啊，会喷火，相当于火凤凰一样的。那么这个蜈蚣呢，又是属水，那水要克火，那自然而然就是说，在这个地方所谓的风水学的知识，刚好蜈蚣的尾巴对应这个南门，就是说要把这个火啊克制住，因为金木水土火，东方五行这个都是有讲究的，什么克什么都有说法。这个地方啊是一个古宅，也有几百年的历史了。它是属于这个地方最高长官的住所。就像我们经常讲农村生活，早上起来出门，首先大家看我这样靠着啊，伸伸懒腰，然后看到对面张三起来了。张三，你吃了没有？明天准备去哪？今天有什么安排？或者说我们说打麻将，哎，张三过来，我们这里打麻将啊，3缺1。当然这是一个说法。那在古代呢？可能没有这么轻松，但是相对来讲的话，邻里关系嘛还是很重要的。特别是啊，门口有这样一个墩子，坐在这里，我拿个碗在这里吃饭，也跟对方聊天。因为农村嘛都是这样的，很多人都喜欢把碗端在屋檐下面聊天，这样吃饭是很有意思的。因为不管是古代也好，现在也好，都讲究邻里关系，特别是农村的邻里关系是非常重要的。远亲不如近邻。我们现在站的这个地方啊，属于西门。那这里有一个城门，其实啊，我现在正前方也有个城门。那一个小小的地方有2个城门，绕了一个弯。那么这个其实大家很能明白的了，这就是我们常说的瓮城，瓮中捉鳖。假如说敌人从我前方攻打过来，然后后面呢又来到这个地方，把它关在这里，相当于是关门打狗。这个瓮城在很多地方都有啊，特别是
嘉峪关关楼，还有南京的那个中华门，中华门有3个瓮城，听说是最大的，还有西北的永泰古城。也就是说，在明朝还是之前，很多时候修建的我们说的军事重镇或者防御的城市的，都是有瓮城的，主要就是防御性的作用。那这个西门也是如此的。其实现在可以看到，它这个城墙啊不是太高，因为这个毕竟呢，相对西北来讲还是不一样的。整个西北的明长城大概有1000多公里，从永泰的那个索桥古渡遗址到达嘉峪关，那一路呢都是有当地的那个军民驻守的。那么在那个地方，我们说的荒无人烟、天寒地冻，他们是多么的辛苦。我们说现在我们抗寒是有羽绒服，那个时候他们基本是什么？靠忍耐，因为没有现在这么先进的设备。碰到冬天，大家都知道西北那个寒冷啊，真的是。我去年去西北的话，10月份可能大家都穿羽绒服，你想一想，到了后面就更冷，而且它那个地方冷的时间又非常长，所以说西北那些人呢是非常辛苦的，在明朝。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明朝它那个长城也好，很多地方都属于黄土夯筑而成的，跟我们现在不一样。你像这边的房子呢，江南的特色结合了，所以相对来的舒服一点。而在西北那些房子呢不高，特别是我们去看永泰古城啊，那个房子啊真的很破很破，还有索桥古渡遗址那些保存下来的结构，我们就能够体会到当时那些屯垦戍边的军民是多么的不容易，多么的辛苦。看一下旁边一些老奶奶在我们说晒太阳，这个就是现在农村的生活，很多是这样的。那这里有一口井啊，为什么我会单独说一个井？因为在古代，特别是这种军事重镇啊，还有防御性的，它呢一定要有里面有水井。为什么？假如说有敌人包围了这个屯堡啊，那么水资源怎么办？就是靠井的。就是有时候你外面断水断粮，那里面的话有水才行嘛。现在可能还在使用。哇，果真如此啊！看到没有？这样的街道全是属于鹅卵石的，古今结合，非常有意思啊。然后看到上面的马头墙，这个地方呢，也算是我们说的一个江南跟贵州建筑特色的融合点一样的。那走在这种小巷里面呢，很幽静，很舒服。其实我还是挺喜欢逛农村，然后逛这些没有被开发过的主镇，就是相当于是原汁原味的。我们眼前看到这个建筑呢，叫做龙里守御千户所，就相当于是这里的最高机构，相当于是个衙门。因为明朝的卫所制度有千户百户啊，跟其他地方说的不一样，所以呢，它这里呢是属于一个办事衙门。现在进去看一下，里面呢还有一些仿造的那个升堂啊，处理事情的地方。当然，这里所谓的千户啊，不只管龙里古镇一个地方的，那个是叫军屯，一个屯堡，它还有管辖其他的。那么管多少呢？我们就可以看得到。先看一下这个大堂，相当于办案的地方，回避肃静。这个大家都知道了，衙门就是这样的，县官、道台等等，这些都是这样的。现在只是一个简化的。那这个龙里守御千户所那个疆域图是哪些呢？看到没有？很多屯呐，不是一个，就是他管这些，管这么多。可以明显的看得出来，都是在大山里面，山挨着山，因为贵州是全国唯一没有平原的省份嘛，所以山特别多。我们现在走的这个地方呢，属于整个古城的北面，因为没有正常的北门嘛。刚才说了，它属于一个丁字形的街道，所以呢，北门是不存在的。尽管说不存在，但是呢，可能当时还开了一个小门，相当于便门嘛，不是那种城门，为了大家进出方便。要不然大家要绕半个城就很不方便了。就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现在出去走走。然后这个上面呢，相当于是城墙一样的，这个地方就很有生活气息啊。给大家展示一下，看看
在这个城墙上面晒了很多被子。你说，在城市里面能看到吧？看不到吧？因为大范围的这一块都是。看了这么久，这个龙里古城是不是很有特点？是不是很有讲究？跟我们平时看到一些古城是与众不同的。